来看，逐年拢有出的金氏世界纪录大全杂志出版咯。2025年的金氏世界纪录，即届有收怪车收藏者，也有发明者，也有上届大机的电动器皿，甚至有一位1分钟内会当变上济魔术的14岁少年家啊！高度型板球的木大配合含管大，也是东九大赛季路人，这当中红收藏伫印度海德拉巴当地一间汽车博物馆内面。68岁博物馆的头家，就是这个国外汽车的收藏家和发明人。伊的汽车收藏品当中红收录伫杂志公布的2025年，更是世界纪录大全内面。更是世界纪录大全是当年拢会出版一摆，发行机构金氏集团讲，2025年的版本拢总有2115项纪录，其中有超过80%是今年更新的项目。另外一支金氏世界纪录是一支200公分悬的电动器皿仔。创作者有 YouTube 频道，是专门替4岁到11岁的囡仔实现梦想。An 11-year-old George sent us his idea for a giant electric toothbrush, and as soon as we saw it, we knew we had to build it. 英国狗仔的主人欧家含伊的宠物狗，拢总得到市场证书，因为经过伊家，伊的狗仔已经会晓念话啊。I think it's easier to train dogs than kids, to be honest. I will stick with that. 佮对美国来的16岁吉尔伯恩，伊是穿一双一定爱用电的美规的23号的鞋啊，而且手嘛大甲惊人。My mom is 6'3", my dad's about 6'5". My brother is about 6'3", and I'm about 6'11". So I'd say I stand out. 其他纪录的保持者，佮包括爱尔兰伫16岁以下专门变魔术的奥康纳，伊会当伫1分钟以内表演上济魔术的项目。第一本金氏世界纪录大全是1955年出版的，2025年是出版的第70周年。公司新闻新闻部编译。